那这有个够大了，那怎么不少啊？那怎么算呢？所以说嘛，280嘛。你哪看到咖啡？这个棒了。不好。
个缺的。你要不要走往外地方，要2个星期才吃得到，要给它约。小梅子开机。新老店的朋友，主持人机申请热情。咖啡波特玛丽，小程序下单只要7元，300克老司机蛋糕每家1加王。哎，我得帮了，你那个教育班有没有？没有我就走了。
就懂了。拿不得不一步开开始了。糊了，都已经糊了快快。也有。我就给你看到了。嗨，小马跟普通茉莉妈走过路过，不要错过幸福制作。试一下，尝一尝，好吃的尝鲜辣酱、油饼啊，味道每家都有，每间是体验稍等。20元小票价里面有位置可以体验参观了解一下。盐香辣酱鸭非常好，酱板鸭30多一的老品牌，那以上的酱板鸭都有，有买有送，多买多送，盐香辣酱鸭非常好，酱板鸭。
帮唱一下吗？成员百年糖厂，第一个他就是来参加，来杯茶下吧。好喝好喝。成员百年糖厂。下面要可以来检查一下是否有没有高油了。如果没有现有的就饭后不可以做一下来查一下哦。不是上班全靠这个。Hello， 老耳机，老耳机。
对了，是的，慢过来没关系，在这边瞧一瞧，这边逛一逛。对了，是的，好了，这个到了，来，加油，加油！还没到吗？我也是以为没看到。换车嘞，那还点嘞，今天个饭点不啦？哇，换车。这两天晚上上菜去哪儿呀？
我
妈的，这个密火的一盒是有什么目的？要不要去2楼看？下班还领得到你我水吗？我喜欢打这个，1个小时。好尴尬是吧？抹茶黄桃清香蕉，糖果大口超给力，提拉米苏滋味料，红丝绒甜香超精致，丝毫巧克力超离场时，请主动出示您的购物小票，配合工作人员查验。感谢您的理解与配合，祝您购物愉快。开光历史很长超旗舰店，为尝试零食的顾客朋友们，可以往我们的零食专区走一走看一看。我们蜜雪冰城的零食品种多样。总有一款是你喜欢吃的，是你吃不腻的，在往里走往里看，然后可以看一下我们的零食专区的左边那个专区，有我们的人气爆款的4款冰箱贴在售，每一款都超级的好看，超级的实惠，把它摆在冰箱、摆在桌面上面都超级的好吃。这几张就好好看，
把口这么大。我不吃，不吃噻。拿一盆菜和缸，拿哪边？拿哪？这边。你没发现这里面好多变了吗？这地方怎么了？因为。熬夜好这个伤人。